你是夏天独有的闷热的风，穿过泛白的校服和清凉的心脏。你是尽头的寒夜，是教室楼里少年们追逐打闹最轻狂的音量。你是一无所有，却把所有的野心往外扭扭，都别在襟上。你把未来擦得发亮，还相信努力可以得到一切，不屑什么形象。后来你是不合身的职业装，上班是拥挤的地铁，下班是月光，是便利店的早餐，马路边的小摊，是突然有了空闲，是后人却慌了，总是没卸妆了，曾经多怕伤了，皮肤早已不再皱眉后，我选择怎么样的人生。你是我的第几人称，从前那个自己是否还在当真，想要变成哪一个，快不像我，或扮演怎样的角色，还渴望着什么，永远炙热追逐那些不可得。你是录音棚里不分昼夜的梦，哪怕你依旧籍籍无名，你是关于理想还没热烈的痛，仍在踽踽独行。你是纯粹又易碎，说了几句世俗都是机会。你是下雨天不高调的气味，喧闹才是被骄傲的自卑。后来你是一炮而红的作品，是播放量高但让人过瘾，要你把所有名利与地位的我，竟然开始对于外界的评价过敏。你是星辰在上看不完的通告， VIP 通道，狂热粉丝或是网上谩骂的哄笑，你想找回自己，电话早已经是空号，到底什么样的人生才是你心里最重要。